夜里头的最新消息带您来关心，两个星期之前，总统信箱接到了一封恐吓信，直指有人要杀马英九总统，而警方就根据电脑的 IP 位置查到了信件是来自台东一名46岁的黄姓男子，昨天晚间持拘票将他逮捕。黄姓男子在信件中说，马英九有人要杀你，你要小心一点，本于良知先通知你，这字里行间恐吓意味十足。黄姓男子也坦诚他发了这封信，不过他说无关蓝绿，只是因为他生活苦闷，一直失业，妻子又跑掉了，他必须独立抚养3个小孩。而警方就在这名黄姓嫌犯的包包里头还发现了水果刀和安非他命，现在全案以恐吓罪将他移送。